李在明绝食19天送医，坏就坏在尹锡悦啊，根本不要脸。韩国在野党党首李在明绝食了19天了啊，身体看上去呢是扛不太住了，他因健康恶化陷入昏迷而被紧急送医。李在明方面的发言人表示啊，由于长时间的绝食，他的身体机能呢已经明显下降，但李在明啊没有表现出任何停止绝食的意愿，所以很有可能啊李在明会在医院里边一边卧床挂盐水啊一边绝食。不过现在看来，李在明的绝食并没有换来尹锡悦方面的退却，反而是换来了韩国检方的提请批捕，这可不是什么普通的司法流程啊，而是有着浓厚党政背景的事件。尹锡悦本人啊，就是检察系统出身，曾在文在寅时期呢担任检察总长。韩国的法务部长韩东勋呢，又是当年尹总长的亲信。可以说，现在韩国司法系统基本成了尹锡悦心腹遍地的大本营了。而且他还不满足于此啊，今年3月，《韩民族日报》刊文称，尹锡悦上台仅一年，就将韩国变成了检察共和国。检察背景出身的政客啊，在诸多公职上是遍地开花，突出一个任人唯亲啊，要么就是尹锡悦的老同学啊，要么就是曾经的下属。某种意义上来说啊，李在明在对抗的不只是一个执政党，而是遍布韩国关键公职的尹锡悦师团。李在明绝食的第9天，还前往了水源地方检察厅，这已经是他第5次到案接受调查了。对此呢，他的回应是检方捏造事实啊，是政治检查。而在今天，韩国检方仅在李在明因绝食陷入昏迷送医的几个小时后，就迅速提请法院批准逮捕李在明。提请批捕的案由啊，是李在明涉嫌任城南市长期间啊贪污渎职，以及教唆他人作伪证等等。这颇有点趁你病要你命的意思了啊，也引起了韩国在野党的强烈抗议，并于当天上午呢向国会提交了国务总理韩德洙啊弹劾动议案。今天中午呢，还有多名在野党议员啊前往了总统府前啊拉横幅抗议，并要求尹锡悦内阁集体辞职。那么在这个庙堂上下斗争达到高潮的时期，尹锡悦在干嘛呢？他跑去美国开联合国大会去了啊！不是说联合国大会不重要，但是呢，家里都闹成这德行了啊，还往国外跑呢，这简直是脸都不要了。不过说句不好听的啊，政治有时候呢，还真就是人之见则无敌。如果说啊，一开始李在明绝食呢有党争作秀之嫌，那么到了这第19天昏迷送医了，还要坚持绝食，世人啊都可以看出他顽强的斗争意志了。这确实是站在了国民斗争尹锡悦独裁的第一线了啊！而且呢，李在明58岁了，都一头白发了，这个年纪还能对自己这么狠，已经不是普通的政客了，得尊称人家是意志决绝向死而生的政治家了。这事儿呢，普通的江南左派啊是干不来的。但绝食这事儿啊，坏就坏在尹锡悦根本不要脸。从博弈上讲啊，绝食斗争怎么才能有用呢？那必须是被斗争的一方啊，觉得你真饿死了，国家会有巨大的损失，而且自己在声望上也会有巨大的损失啊，才算有用。反过来讲呢，如果你去绝食啊，碰上对面觉得嘿，您饿死了正好，我们就等着您早点死呢，省事儿了，那这绝食斗争呢就有点破产了。说到底啊，尹锡悦现在的心态就是这样的，我不要脸啊，我就等着看你怎么把你自己饿死。相比之下呀，1982年金永三绝食23天，全斗焕呀都没有这么不要脸啊，说就要看着人家直接饿死。而且全斗焕过渡到卢泰愚政府后啊，确实是在让军政府统治的色彩逐渐消去，慢慢转向经济发展和民主共和。最后呢，金永三也得以成为韩国总统啊，施展政治抱负。另外啊，值得注意的一点是，当年金永三绝食的时候，全世界的主流媒体呢都是铺天盖地的报道其民主斗争精神啊。相比之下呢，今天的主流媒体啊，连个头条通稿都不给李在明留个位置。也就是说呢，美国副上的态度啊已经很明确了，对于尹锡悦的做法呢甚是满意。可惜啊，半岛南边的官方版本啊已经被美日的这个远程养殖业深刻改造了，短期之内很难翻盘。韩国呢并不缺乏有斗争精神的政治家，但在被美国事实上军事殖民的环境下，议会斗争这条路啊真不一定比对岸的这个武器的批判来得好使。